想到什么唱什么。那下雨天就会滴答滴答滴答的声音，听见吗？高声滴答滴滴答滴，好像一个 party 一样啊 ！Party party all night！ 为什么 LB 都不跳啊？扰城里，上山去看那个日出，不能再上去。为什么不能？故事讲快一点，他就说断了，断了，断了，就断了。告诉我，在我这边的感觉舒服的，就很像是在冬眠。如果你要的是，你怎么不行啊？冬眠哪会舒服啊？观众朋友就看到啧啧称奇啊，对，没有做过台湾综艺节目，竟然连这种东西都能做。哎，是啊，不是，应该是说，应该是说这种东西我们已经看了一二十年了。这个叫做什么呢？讲到哪儿唱到哪儿，宪哥的专场，说说又唱唱。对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行走的 CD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那游戏规则很简单，就是你聊到哪，你就把那个地方唱出来。对，那我们现在欢迎两队的队长，好不好？两位队长王仁甫、沈玉林。待会儿你们是备选，我们是客队。然后这个撸点他们是一队，是的，对。你们剪刀石头布可以来选择你们队长，加油！刀石头布，哎呦，还好嘛，这个还好。那我们就选仁甫哥，王仁甫来，请到，请到，哎呦，明智的选择 ，OK， 没关系 ，OK， 我们三个相依为命，因为我刚刚如果猜赢的话，我也是选择玉林哥，对吧？他不好猜啊，要选我，对啊，我来抽出来哈，两队题目是一样的哦，哎，但是后宫当然比较好哦，但先宫也有一个坏处哦，对，对不对？后宫的好处是我可以看着先宫人怎么唱，那后宫的坏处是什么？人家唱。过了，哎，就不能唱了，可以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先攻比较好，先攻比较好吧。讲到什么唱什么，哦，两位紧张紧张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布。哎，后宫后宫宫，哎，要先攻，你们要先攻。他的题目是要浪漫，是爽浪漫，要什么要啦？哦，要什么啦？耍浪漫，我交过一个男朋友，他对我做过最浪漫的事是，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直到我们老的哪儿也去不了，你还依然把我当成手心里的我去看烟火，那他这个烟火，他的爱就如同一阵龙卷风一般。爱起来的太快，就像龙卷风，离不开暴风圈，来不及逃。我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，我不，我不，我不要你。OK。然后他带我去看烟火，同时他。拉着我的肩喊我一声宝贝，我的宝贝宝贝，给你一点甜甜，让你整夜都好眠，我的小鬼小鬼，给你一点甜甜，让你喜欢整个世界，哎呀呀呀，宝贝，在我心中你就如同一道美丽的光芒，我对你的爱犹如滔滔江水。滔滔江水好像没有，好像没有歌哦。我们之间，我们的爱，你的甜蜜。哦，你的甜。哎，好牵强哦！哎，太赞了！我在讲抗议，抗议，抗议，抗议！有乱凹的，乱凹，乱凹。整个心都融化了，我想要牵着你的手，带你去骑单车。我想和你骑单车，我想和你看到我想要想着你看到
就对他说：“亲爱的，在我心目中，亲爱的，亲爱的，爱上你。”制造浪漫，虽然说对这个男朋友还有一点点的疑虑，但是我们面对爱情疑虑啊，没事没事。太激动太激动，每一个人都会想接受碎碎一段感情的勇气啊，爱真的接受接受，我们都接受，一定是彼此不够成熟。我们真的需要勇气来面对流言蜚语，只要你一个眼神，唱四句就好，太长了，爱就有意义，你的真心。时间继续哦。于是我决定和这个人一起携手走到红毯的另一端，走在红毯那一边，蒙上幸福的脸，两个人厮守到永远，是一生所愿。我们的爱情生活有点的甜蜜之后呢，我们每一天呢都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，但是偶尔还是会有一点点的小争执。小争执的时候，我们呢，我每次都小争执的时候，我都会跟他说：“那不如我们就分手好了，分手快乐啦，分手快乐，祝你时间到。”好，这只唱了两句，恭喜获得十分。这当中有一些故事不太合理的，有些牵强，斟酌扣一分。跟他我的爱，然后后来就你的甜蜜，就是扣在这一个，什么东西？好吧，来来，轮到玉林队啊，来，好，那么派出玉林哥，来，谁主唱？啊，我玉林哥主唱，OK， 计时开始。生命中最印象深刻耍浪漫的事件，是我跟那个女孩一起去彩虹里，我们俩划过彩虹。过程当中呢，我就把自己当小丑，小丑，小丑，是他的心酸化作喜悦。计时开始，然后呢，最快乐的时光就是边彩虹领，然后依偎在他身边，他告诉我，在我身边的感觉舒服的，就很像是在冬眠。如果你要的是，怎么不行啊？冬眠哪会舒服啊？冬眠啊，哎，最不舒服啊，长眠才舒服。长眠，长眠。我下警告，我提出警告。计时开始。好，那种舒服的感觉呢？那个溢于言表。后来我们决定彩虹领以后呢，就去 KTV 唱歌。进了 KTV 以后呢，我们就点了一首歌，因为他的腿很像蜜大腿，所以我点了一首蜜大腿。我有蜜大腿，最流行的大腿，还有一双找不到脚踝的小腿。有蜜大腿，计时开始。我还有母鹿腿。后来点完蜜大腿以后呢，他又点了一首舞娘旋转跳跃。不能用，所以 KTV 只能去一次，不是
点完一首歌就走人了，那不划算，太牵强了。他最爱的一首歌就是《J 女郎》，那还得了吗？不行不行，哦，计时开始，来，等一下等一下，确定一下，这 KTV 只能去一次，当然当然 ，OK OK OK， 那赶快换地方，赶快换地方。那去完 KTV 以后呢？啊，去哪里？啊，我们去摩铁，不能问别人。摩铁，去摩铁怎么样？去摩铁，我们就不知道被你搞混了。好，刘翔，你跟你去摩铁，然后呢，我们促膝长谈。他很温柔地问我说：“是不是这样的夜晚，你才会这样的想起我？是不是这样的夜晚，你才会这样的想起我？”说是一定是这样夜晚，我就会想起你。是，而且呢，我呢绝对不会对你真心换绝情。嗯，我相信我的心，最要我来心有多情。我相信你的爱情，呀你呀你。后来他说，我们两个现在的关系呢是处于暧昧的阶段。我懂，暧昧总是叫人委屈。暧昧让人受尽委屈，找不到相爱的证据。何时该前进，何时该放弃？所以以前我们在暧昧，现在呢，我们的恋情就在今夜，就在今夜，就在今夜。好，于是呢，我们就共度了一个美丽的夜晚。然后呢，大白天呢，大白天我们就去花莲。花莲有什么歌？花莲没有歌。高雄啦，高雄啦。我们就去阿里山，阿里山。阿里山。要去南部，所以我们就去了台南的安平。安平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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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四句哦。雪薇朋友，我告诉你，你这样唱是不对的，你必须唱原曲，不能下。我说计时计时，我对你做这么多，一切都是因为我爱你，我对你用心良苦。你说你想要逃，偏偏注定要留到心灭掉，爱心要剩下空心要不要？结果他说你用尽良苦，我听你在放屁，你说的都是谎言，说一个谎言。我说我，他说都是谎言，我说我没有说谎。你真是好人，你是好人，也是个坏人。心若坦诚，尽亏了朝会黄昏，有些残忍，只是伤人。这四句喽。好，然后他听我讲完我是好人以后，他开心的起来旋转跳跃，旋转跳跃，我不残忍。
故事的不合理性扣两分。对，因为他小白，他才讲到哪里，讲到一转弯，然后就唱了，所以扣了。哎哦，那9-10，恭喜玉林队获得第一分。好来，第二个的话可以让对手先唱，好不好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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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讲到什么唱什么，讨论，吃到饱，来来，开始。就是有一次周末出远门，我要放松，哎呦要吃到饱。周末出远门放松，哎呦阳光配绿叶，哎呦去黑夜，没错。时间给自己出秀，没错，都是解脱，都是给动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决定想说，哎，那去哪里吃到饱呢？那我们就是去高雄好了，去高雄，因为要去高雄，耶，要去高雄，耶，要去高雄。去高雄吃到饱，然后呢，去到那边哇，吃到饱地方有好多东西哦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就先看到，因为高雄很有名，就是用大船入港来捕鱼嘛，对不对？很多大船开入港，多船多船在离港，金的顺风在离港。Look at you, look at you。好，得分。船入港要捕什么呢？就是要捕水里面的鱼嘛，对不对？哎，鱼在那边游来游去，看鱼呀，底下游来游去，游来游去，我对你游来游去，游到我面。哎，重点来了，那个是鱼，可是那是什么鱼呢？那是什么鱼？什么鱼？我什么滋味？好想了解。原来那是秋刀鱼的滋味，猫和你都想了解。秋刀鱼的滋味，猫和你都想了解。两句而已哦。秋天的感觉就像你走过的单位，你说我。有超过四句，超过四句，可以。好，那个是我去高雄的第一天，第一天我们就要第一天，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天我是畅快，爱是腾空的魔法，第一天的存在，存在感就是永远那么灿烂。可是我第一天去高雄那天，其实天气不是太好，天是灰的，灰的，天灰灰，天灰灰，天。什么呢？那天不是晴天，是阴天。阴天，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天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的无聊？怎么样，加油！这一对很无耻，这一对很无耻的。可怕的是，高雄天气太多变了，阴天之后突然变成了下雨天了，怎么办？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。走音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好，继续就好。我幸福流，还找不到原因，好难听哦。好，因为是下雨嘛，对不对？下雨，下雨，然后下雨之后就会滴答滴答滴答的声音，你就听见。高声滴答滴滴答滴。滴答滴，滴答滴，你刚刚听到是什么声音？滴答滴就是听见下雨的声音。啊！听见下雨的声音，你用指尖轻轻被敲醒，失恋也可以很安静。好，好，下雨了。然后好，我们现在终于要走去餐厅要吃东西了。啊哇，走到餐厅里面。好多东西，首先我们先从早餐开始吃起。早餐就有什么？会豆浆油条。我知道你和我就像是豆浆油条，豆浆油条要一起吃下去，味道才会是最好，是最好。你说你不开油条，让
豆浆有个桃之后，后来我吃了什么？后来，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你的错过就不在。东西对不对？其实吃那么多，哎呀，吃豆浆油条啊，吃鱼啊，其实要吃一点水果，哎，就想说，哎，吃一点小苹果怎么样？小苹果，哎，你是我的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，红红的照亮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有你的火。啊，吃了那个苹果之后，后来有一道菜是那个叉烧鸭夹苹果，然后看到那个鸭好可爱哦、喔，小小只的，又长得有点美丽。原来那是一只美小鸭，腿儿短短叫嚷嚷。计时喽，好，非常的。然后后来呢，就发现哇，怎么那么好吃？那不然我们再吃一个叉烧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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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失败，龙包啊，花龙包，失败，哎，歌词不对。那然后后来呢，我们就决定在时间到，好，来，哎呀，哦哟，再加这样嘛，哎。哎，十五分呢，厉害厉害的哇！哎，他们这个要能够赢过你们，那真的不太可能。但是你们这当中啊，有那个转弯转的太没有啊，太发夹了。没有，因为高雄天气太不稳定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好，算划算。好，故事是这样子的，我曾经呢跟他一起吃个海鲜，我曾经爱过一个人，自己唱好干哦，对我总是一往情深，怎么没有人跟啊？时间继续，我曾经不算吗？你爱上海鲜，跟他吃海鲜呢，我曾经爱上一个，那是这样子，那我就想要跟他去吃东西，然后呢走着走着，我就问他说，哎，老婆，你期待吃什么？他说，嗯，我比较期待，我期待，怎么又是一个人唱啊？有一天我会回来，带走秋凉的窗台，那那转身的情怀。Say goodbye。哎，别用我们的时间。Say goodbye。对，然后呢？我就约了。等一下，我就他们帮你唱了一分。不行不行，然后呢，我就跟他讲说，你要去吃到饱，你吃到饱一吃就要吃三天三夜耶，三天三夜，三更半夜跳舞不要停歇，三天三夜，三更半夜全身只剩汗水。然后我就说，你每次就讲这个，我问你三天三夜的台语怎么讲，他就说，哦，沙弥沙弥，真的很聪明呢，没想到这个你都会。然后呢，我说好，既然你会了，我就带你到餐厅去。一到了餐厅，我们走进去之后呢，然后就看了好多好多的东西。我说哇，这样子我的肚子哪吃得下？没关系，我老婆说只要你能够拿来的，我通通都吃。好大力的来了，好大力的来了。这么多东西放在桌上，感觉起来就好像一个 party 一样哦。Let's go party party all night。我很好奇，因为他们都在歌曲嘛，对对对 ，L B 都这样，哎，就上班现在动，干扰成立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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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开始了。然后我就看呢、啊，我就问我老婆说：“好，那来到这个地方，你根本其实根本，哎，根本没有这种车吗？没有，你根本不想要，脉搏心跳没有你根本不重要。”然后呢，我就说你说你到底要吃什么？你讲，不要一直在那边指嘴巴讲。你说嘛，你说我要一转头再来过。你的都不要再等候，你只要只有现在就要只有。然后我说，哎，不行啊，那个鱼吼拿过来这样吃吼，它是活的，你这样子把它吃掉，我觉得会很难过。我难过的是放弃，你放弃，再放弃，那梦被打碎，忍住悲哀。我以为是成全，你却说你更不愉快。然后我老婆就跟我讲说，没关系，你把它吃掉，我会每天想着它，因为我会想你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想你。黑夜来临时候，我会想你。我无法抗拒你给的点点滴滴，该怎样把你忘记？没有你的日子。耶，继续。然后呢，我说好，既然你会想他，好了，那这样子啊，我们把它吃掉好了啦，无所谓啦，不管那些啦，无所谓。这是。我跟我老婆两个就手牵手一起去拿东西吃了，手牵手，一步两步三步四步，这首有没有唱过？黑猩猩一个两个三个四个连成线，背对背默默许下心愿，看远方的星是否听得见，一定出现。就去吃了很多东西，然后我们就走着走着，我就跟老婆讲说，好吧，那我们吃完了东西，我们这个串编好了，红豆啊，大红豆，芋头，串串串串串串，你要加什么料？红豆，大红豆，吃久一点，芋头，剩下四秒，串串串串串，你要加，好，然后最后我们就喝一杯拉铁做结尾，想喝一杯拉铁。竞争太激烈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太可怕，好难哦！来来来，这一关打成一个平手，对，好不好？其他不能帮忙，你们这边派一个。那算我的吗？好 ，OK， 一人抽一个。你连唱歌也会脸白？会。没有，我刚刚已经跳了五六首去了。OK， 好，你先抽出来。玉林哥已经脱外套。对对，好热哦。好，大力汉、小力汉，赢的这边先来唱。旅行，旅行，可以吗？好，以前有很多。一边。开始讲到旅行呢，事实上我是一个很喜欢到外地去旅游的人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在城市里面太多人认识，所以我想要找一个没有人熟识的地方。吹起雷波浪，雪山气氛的所在，小酒几杯，两杯三杯，冲杯是笑杯，吹来也就好。后来我决定了要到户外没有人的地方，所以我决定要到阿里山，而且听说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。阿里山的姑娘美如水呀、啊，阿里山的少年壮如山呀喂，呀喂呀喂。继续，我们到了阿里山之后呢，哎，这天晚上了，好好睡了一个好觉，隔天早上起来要去看日出，于是我们就。骑着我的摩托车，骑着我的奥多麦，行到菜市场就迎人菜，看一个香香豆头菜，伊是一个大口袋。计时开始。后来发现了，哎。摩托车没有加油，哎呀，所以我们讲好，那我们应该是要骑脚踏车。哎，脚踏车。谁呀谁呀谁叫那的爱？打呀打呀打，打着青春的期待。对面的囡仔追着那的梦，打着青春的期待。后来发现
哎，我这次也没有带脚踏车。哎呀，我们于是就决定开着我们的车子要上山去看这个日出。哎，结果呢，我们就开开开开开，哎，开到一个地方，他说，哎，对不起，不能再上去了。哦，这边不能上去，不能开车了。哦，于是我们，因为他说，我们就问他说，为什么不能开车？你故事讲快一点。他就说，因为坡度太陡了，坡度太陡了，所以你那个车子的上巴啊，不是车子的下巴，车子的下巴会撞到地上。音浪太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音浪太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耶耶，好。所以呢，后来我们就说，那到底要问谁，到底怎么上去？后来我们看到一个年轻人，然后呢，他在那边喂羊，一个年轻人在喂羊，一看就知道他是牧场的少爷。刷脸一脸我高羊，你是我丢的小羊。他就告诉我们说，你们要用走路的上去。后来我们不知道我们走了多久，时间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但是我们只记得我们经过了小巷和大道，跑跑跑，向前跑，我经过小巷和大道。我们跑跑跑，不知道为什么都到不了，都到不了。我到不了，我到不了。这三个有点参与感好不好？咱们讨论起来，一起唱嘛。我什么都不要，紧紧拥抱，留的是我那一秒。后来，我们就走到了那个火车的地方，我们就看到火车已经过车站了。回家已经回家站，我没把头已经熬，等来过你的家亲人，几乎就心在受伤。火车后来呢？后来，原来发现那一班是末班车。哎，别说话。心情很难过，然后呢，我们原本带着快乐的心情想要去几个空位看难不难。爱情列车站几个空位难不难，只要是五点不脱班，哪怕站票也无妨。爱情列车站几个空位，爱情列车站。后来我们这群朋友呢就败兴而归了，没有看到日出，所以我们就开始哭哭哭，哭得很狼狈。我怎么哭得如此狼狈？是否我对你还有些依恋？无法再相信我自己，我只是痛苦的人，痛苦的人，痛苦的人。后来呢？我要安慰我，因为当中有一个是我女朋友，所以我就想说要让她心情好一点，所以我就拿出一朵小花，说你是我的花朵。哦，你是我的花朵，淡淡的流离，照遍我心窝。他就说我们不要再联络，我们就断了吧，断了断了就断了，不要再联络，算了算了就算了，不要再联络，忘了忘了就忘了，就这么做，散了散了就散了，我就想空空也空。还有十五秒，快。后来我在那个森林里面，我就看到了一只树蛙，树蛙有一只树蛙很孤单的在那边想要逃走，但是我不觉得我是树蛙，我觉得我是一只树鸟，树枝孤鸟。时间到，一朵鸟，花在谁？时间到，时间到，时间到，压哨得分，没有没有，只唱了一句，你就硬要塞一个一束啊。十四题入行最糗，好难，应该就是今天的，就今天题目真的蛮难。L B 对不对？对，你只唱哦，你没有唱，别人不能唱哦。好，一边开始。好，还记得是大学的时候，我走在西门町，突然有一个经纪人就过来跟我说：“小姐，请问你有兴趣从事演艺工作吗？”小姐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小姐，小姐。
我想成为一个演员。该配合你演出的我也视而不见，在第一个最爱你的人精心表演，这时候我们开始没有了底线，是时代的改变把那些拙劣的表演。后来他就算好好，但是我们现在我们公司比较是比较着重在综艺方面，不然你先来当主持人，先来上上通告好了。然后呢，后来我就觉得我不这样上通告不行，所以我要在家里练吉他，我就想要成为一名吉他手。今天该穿什么才好？哎，他不会唱。今天男人别知道还没有心理准备。不能唱自己的创作曲哦。陈绮贞的歌。为了他，我用尽冲吧。为了他，我用力跳。我最爱的呢，他是今天和我。决定拿着他名片拨了你的电话，你的电话让我的心不会因担心而渐渐失血，我的心完全不浪费，一定永远在你身边。然后我拨起了你的电话，跟他说：“好，我真的想要成为一个大明星。”大明星，大明星，好像有哎，大明星，我等会做明星。你有一双乌溜溜的黑眼睛，绝对可以。哎，乌溜溜的黑眼睛，水汪汪，看来我就像那水荡漾。哎呀，姑娘啊，姑娘啊，走过来，看那风儿柳儿摇又晃。对，他说好，没问题。如果你要成为，就是你要签进我们公司的话，就要签一个合约，然后不能背叛我。紧紧相依的心如歌。有点白目，不小心就闹了一些新闻，就是你知道在那个直播上面讲了一些不该讲的话，所以呢后来我就土鸡嘛，对，网友都说我是美食家，但是我也只能把它当成是黑色幽默。我每天闭上眼睛就是天黑，我闭上眼睛就是天黑。男朋友就是也被我牵连到，他也很不开心，所以我每天都跟他说：“宝贝，对不起。”宝贝，对不起，我是否爱你，怎样不愿意又让你不要说了。宝贝，对不起，然后他就说：“没关系。”就算大雨让整座城市颠倒，我会给你怀抱。就算大雨让整座城市颠倒，我也给你怀抱。当不了最后谁又苍老，写下我度秒不能等爱的离骚。就算大雨让整座，然后呢，他就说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没关系。用最后，好厉害哦！哇，哎，我记得没错，这首歌。
没关系，对，没关系，张宇的没关系，再一首就赢了，快点，快没时间了。然后就他就跟我说没关系，如果你真的就是不开心的话，我可以带我我说我让他说，那宝贝，你可不可以带我走？带我走到遥远的以后，带走我一个人自转的寂寞。好，然后呢，我就跟他说，那我最近腿都断掉了，就是我都不能工作。那我在家里看了很多太空影集，你可不可以带我离开地球表面？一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。你不要闹了，这样太危险，会飞太远，这样太危险，飞太远，对你做鬼脸，我们飞太远，天空没有极限。好，不然这样我们就去个伊斯坦堡好了，伊斯坦堡。走过了很多地方，我来到伊斯坦堡，就像是哇，这么多歌都会唱哎哈，哎呦，点歌文哦，怎么跟他都会？是周杰伦的，周杰伦的，顺便去马德里好了。因为后面已经有太多垃圾时间了。对啊，你们这样积极进攻，我们会不开心哦。已经赢很多了。对，好了，总计41-37，恭喜获胜的就是我们王仁甫队。进去才算哦，三个人总共20秒，总共20秒，总共你最好撑20秒好不好？哎，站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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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没有看到脸，没有办法计时了。对了，对了，计时开始。暂停，下一位，下一位，三个，计时开始，快点，快拿起来，快拿起来，给你一个，给你一个，暂停，暂停，暂停，好重，哦，哦，这是怎么穿的？只要叼起两双袜子放进来，用手叼，用嘴巴叼，用嘴巴叼，叼假的啦。进来，我们就算你过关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要休息喽，快点哦！就看你挑了，我先呼吸一下。对，先大口一点，大口一点，开始。啊，不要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挑进来就可以了。